马上就是中秋假期了，而明天的游玩行程有没有好天气？各地的赏月指数又是如何？我们来请教气象主播老外，老外请说。来后大家晚，大家好。不管晴雨天，原是气象在您身边，欢迎来到山海气象的时间，来到这一周的星期四了。同时间，今天也是教师节，在这里要感谢所有的老师们对我们付出，也辛苦了。而在这个充满感恩的日子，今天白天老天爷是很热情，给出大家晴朗的天气跟热情的阳光。而中午过后呢，这热情依旧，所以呢，部分地区是下起了午后雷雨，特别是在我们的南部地区。而热情的不仅是热力四射的太阳，接近中午的时候呢，这最高温还是展现出秋老虎该有的威力。不夸张，今天的最高温还是飙出了36.9度的温度，地点是在新北市的三峡区一带。不过随着时间，现在温度也慢慢缓和下来了。那结束今天的上班日，不少人是已经蓄势待发，要进行自己的中秋连续假期了。天气上的变化，等等，我们就先从卫星云图一起来了解了。说到了这3天的连续假期，不少人是满心期待能有大大的月亮一起来欢度中秋。在这里呢，我们也直接的告诉大家，在北部跟东半部，这赏月的几率呢是低到中等，而在中南部的话，相对来说就比较高了。怎么说呢？我们从图考上可以一起来看到，在我们先往南边来看，从东边到西边呢，这里有一大片的低压云带在这里活动，而且呢，在东南边这一股呢。是已经形成了热低压，这也表示呢，在我们南边的天气是非常不稳定的。但您可能会问，这也不影响我们啊？但其实呢，在我们北方是也有天气系统存在的。而明天呢，持续受到微弱东北风的影响，在我们附近的水汽呢会稍稍的增加。所以呢，明天连续假期的第一天，迎风面的东半部还有桃园以北的地方呢，会有局部阵雨的现象。而在中南部的山区，还有。这个平地地区在中午过后呢，就要注意这种午后雷雨的现象了。而图卡上呢，可以看到在中南部这一股对流云包呢，就是为当地带来降雨的主要原因。而温度的部分，我们再从下一张的地面天气图一起来了解。刚刚有提到有微弱东北风在静静的接近我们，那在温度的感受上，怎么还没有感觉到凉呢？主要也是因为呢，在我们北方的这一股冷高压强度还不强，纬度也不高的关系，所以呢，顶多。就是让我们清晨跟入夜之后感受到一些凉意而已，但白天在太阳一起来的时候呢，这闷热的温度又会直线的往上飙。而图卡上呢，可以清楚的看到，刚刚所提到的这个热低压的位置呢，明天会来到这里。而明天我们的风向呢是以东北风为主，但星期五跟星期六还不是真的冷。到了星期天开始，新一波分裂高压开始南下之后，这东北风就会增强，到时候温度降幅的幅度呢就会比较明显了。据部落里头更详细的天气预测，一起来看为您整理的山海气象。屏东的狮子牡丹跟满洲低温来到了22度，高温是来到了32度。台湖来一根春日低温20度，高温33度，注意午后雷雨的现象。三日本雾台跟马家最低温18度，高温位置在33度，注意午后雷雨。高雄的原乡地区低温12度，地点是在桃园，而高温32度。嘉义的阿里山温度是落在12到31度之间，降雨机会最高有80%。南投的原乡低温11度，地点是在仁爱，高温30度。台中的和平温度是落在16到30度之间。苗栗的原乡地区最低温20度，高温是来到了32度。新竹的原乡地区最低温15度，高温是来到了32度，同样注意午后雷雨的现象。北部地区来跟复兴低温18度，高温是来到了31度。宜兰的大同跟南澳低温17度，高温32度，留意短暂的雨势。花莲的部分，新城花莲是跟吉安低温25度，高温32度。秀林跟万荣低温18度，高温33度。寿丰跟丰滨低温22度，高温是冲到了34度。凤林、光复跟瑞穗低温23度，高温33度。花莲南区的部分最低温11度，地点是在竹溪，而高温33度。台东的海岸线低温25度，高温是冲到了34度到35度之间。
纵谷地区最低温17度，地点是在海端的高温33度。鹿野、台东市跟卑南低温22度，高温是来到了34度。南回地区最低温19度，地点是在金峰，而高温32度，留意短暂的雨势。阳美岛屿的来雨温度是落在22到32度之间。外岛的连江、金门跟澎湖低温26度，高温是来到了31度。我是看天气，让您出门不漏气。大家关心的赏月几率，最后呢，在这里为大家做出整理。在北部跟东部的部分，因为水汽稍显多一点，月亮也多，所以呢，能看到月亮的机会是低到中等的。至于在中南部的话，要看到又大又圆的月亮，机会就非常的高。然后呢，到了这个天气上的部分呢，星期六之前，在北部跟东半部就会有短暂的雨势发生，而到了星期天，因为呢东北风增强的关系，这北部的温度会略微的下降。但是呢，在这之前呢，大家还是可以好好的先享受中秋假期了，也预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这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的天气分析，祝福大家一切顺心平安。继续把时间交还给亚外。